国三的学弟学妹们，恭喜你们毕业了，在球队的日子也辛苦了，不管当时比赛时留下的是泪水还是汗水，希望都不会减去你们对排球的热情，然后继续带着这份热情去勇闯高中自己的一片天空，也请永远记得你们当初对排球的初衷以及热忱。最后祝你们毕业快乐，鹏程万里。